大家好，我是小朱，我现在在云南丽江宝山石头城，今天是大年30，我在这里还是祝大家新年快乐，2025年平安顺利。这也是我徒步泸沽湖到虎跳峡的第5天，现在我还是出去逛一下啊，带大家看一下这个石头城到底什么样子的。把那个门关了。这里为什么叫石头城呢？这里整个城是修建在一块大岩壁之上，三面都是悬崖，只有前门和后门2个城门可以进入，而且这里的纳西族房屋全部是用石头垒起来的，只有上面才是木质结构的。这里往下就是金沙江石头城的东门，现在我就爬到石头城的最高处去看一下。这里的巷道全部是这种石梯，所以以后大家来这里旅游的时候，我不推荐提拉杆箱啊。提拉杆箱的话，你要抱着走。此户长期无人居住。过年呢是这个石头城最闹热的时候，因为平时这里只有老人在居住了。可能小朋友都出去上学嘛，然后年轻人都在外面上班。今天大年30，晚上呢，他们会在上面广场举行一个他们纳西族的一个活动，我们今天晚上可以去围观一下。慢点哦。这个石头城呢，建于宋末明初，曾经忽必烈南下攻打大理的时候，在这个石头城驻扎过。你看，这里就是它的城墙了。这下面那个绿色的是金沙江，看一下，这个相机伸出去，这里就是个天然的屏障。金沙江，沿城墙往上走一段。这里昨天晚上我也来看了。这里是玉龙县宝山石头城纳西民族民间文化传承协会耶，这里开了门了，可以看一下。哦，什么都没有。这边的院子哦，还有一条旺财，走吧。这上面就是石头城的最高处了，是一个大坝子。这里就是这个城堡的烽火台，这里视野应该是很开阔的。就在这儿过年了啊！从这里有60公里才到大橘乡，60公里一天走完是不现实的，就是大概走个10多公里到宝山乡，宝山乡到那个大橘还有40公里多。因为昨天我在青旅遇到一对驴友嘛，他们今天去那个太子关那边打卡了，他们今天下午就会回青旅，因为他们要包个车去雨崩嘛，然后我就明天就蹭他们的车蹭一段，之后再走那个虎跳峡，就完成这个线路了啊。到了晚上那几个驴友回来了，我们又可以做一个年夜饭，因为昨天有一个老乡他们家里杀年猪嘛，我们去那个老乡家里吃了饭，给他们买了点菜，买了点肉，今天晚上我们可以自己做。流浪人就是这样子。这个瞭望台这里就看到好多仙人掌，哇塞，仙人掌树多少年才能长这么大呀？几米高，哇塞！
下面就是东城门。灵异喜见山蓝色，听儿常怀。这城边好像有一条路，有个步道可以直下到江边。大年30了，然后午饭都没吃。走吧走吧走吧，下去看看。我走不动了，饿了。这边就是过年的好处，过年就是人多，他们回来多嘛，然后这个石头城充满了生机。但是现在呢，我们住了个青旅的，青旅没有老板，然后就没有吃的。我又不想去老天家里，人家过年，你跑人家上去干嘛呀？昨天呢已经去杀猪饭蹭了一顿了。我到了这个码头了。这里原来是修了个桥。近期江面风大，码头范围内严禁外来船舶停。从这上面流出来的水，只要江里面就是浑浊的。这个码头呢，可以坐船到前几天我从泸沽湖翻过来那个格兰渡大桥。其实从格兰渡坐船过来到这个石头城也可以。宝山码头。去太子关那几个小伙伴已经发消息给我了，他们已经回那个石头城青旅了，准备做年夜饭了。我先回去了。哇，回了青旅，他们已经开始弄了年夜饭。你的刀在哪？我的刀在我的小包的左，你看在左手边还是右手边？需要我做啥？让你洗碗。好。搞得这么有仪式感吗？这可是大年夜，这是我们的年夜饭。好吧。好，放苗吗？对，在那个地上。太牛了。好一点这个梗。这个是白菜卷子。来，到了，您坐这里。哎呦，您坐这儿。大厨坐 C 位嘛，大厨在坐 C 位。不，你大佬坐 C 位，我跟你坐对面啊，那不就得这样做吗？把这个东西清空一下，等我拍照不好看啊！我们那一年在那个在哪里啊？在斯里兰卡做那个也是的，搞了一个这个长桌，包饺子、炸鱼。试一下，试一下。我太幸福了啊！就玩了，回来人家爬了山了，还帮我们做了饭。你看。可以啊。拿个勺啊，拍那么紧，我那有勺子，我去拿勺子。哎，就是没人跟我拍。你今天跟我们吃的，我给你拍的。行，这个夹菜等会丢到绳子上了哈。那我翻多了，明天去搞。明天都掉了。好，蛋炒饭。来，1、2、3。蛇年66大顺，事事如意，生生不息。我们已经吃完饭，然后准备去他们那个广场，看他们纳西族有一个活动，就是每年一度的，应该已经开始了。哇塞，他们在这儿开始打仗了。搞了个篝火晚会。哇塞，我们是幸运的。这才是过年嘛。对。纳西族的春晚，看他们穿的是民族的服饰。要不要去跳一个？你去跳一个的话，待会儿可以抢他的红包。没有他们家的衣服。这里应该是每年石头城最闹热的时候，有意思。终于过了一个特别的年。
们刚刚看了一下这个下面，他们穿民族服饰的只有女性，因为他以前这里是母系氏族嘛。他们现在这个围成个圈的全部是女性嘛，都穿了民族服饰的，然后再给他们发红包，应该是他们当地的一个习俗。我感觉不只是石头城，然后他们每个纳西族的村庄都会搞这种。我刚刚问了一个老乡，他说现在就结束了，纳西族春晚。回去了吧。